大姐好，今天是来到巴黎的第九天，对吗？第九天。下雨天了怎么办？我好冷。今天是不是到早了？现在去拿早饭。发现没有什么我可以能吃的，我只能喝一杯 orange soda。 对，其他的都太长胖了，特别是咳嗽，可恶，特别的胖，都是面包，都是主食，我哪敢吃呀。我们现在走着路要去剧组拍摄地点附近的餐厅。哇，是倒不出来吗？哇，它得从边上，但是你也可以，但是你想一会儿它突然开了，就是风水也哇，好丰盛的汉堡包。这会不会很胖啊？应该会很胖吧。你不要喝奶茶就可以了，就一天不喝奶茶。不是说过昨天的菜变了吗？是吗？啊，那是五成熟。感觉我变成个美食博主。现在来到了甜品店，刚刚吃完饭就一定要吃一点甜食才满足耶。在这里还可以吃汉堡呀，买完啦。这甜品超级好吃，糖果法国甜是 cheesecake。 太好了，没人给我讲了。我就喝进去。天哪，太好吃了，慢慢吃。快接拍是吗？好，那我就坐过去了。来，造起来。造起来。真厉害，今日最佳。哎呀，站上，看看，可以吗？有，是草的女一员。你喝会儿，因为我脑袋怪怪的。豆腐。鸡蛋羹，肉好吃。Bum bum bum